发电机我已经弄好了，也试好了，但是这个柴油机加这个发电机的话，我是也要不燃，我必须得加一个电子打火器才可以。然后就是刚刚这个电太大了，直接超过500伏以上，然后我那个灯泡又烧烂了。这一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